今天来到马黑家居，这里搜集了来自世界各地的设计商品，轻松打造家中美好风景，为平凡日子献上最棒的礼物。一转眼，2023就要来到尾声了，年末总是有很多的什么聚会或者是送礼。那我这个人呢，送礼有三大要素：第一就是一定要实用，第二就是一定要很漂亮，最后一定要送的有面子。今天准备了三样商品介绍给大家。第一个是来自韩国 Memory 的暖烛灯，是不是非常的实用、简约，然后又漂亮？它可是100%在韩国制造的哦。我相信大家想要点蜡烛的时候，都一定遇到跟我一样的问题，就是有可能因为烛芯没有至中啊，或者是燃烧不完全，每次都有那个洞穴现象，非常的讨厌。不用担心，它有几个很赞的地方哦，它是透过灯罩均匀熔蜡，自然的飘香，也不用再担心熄灭蜡烛的时候那个很讨厌的黑烟，也是因为透过灯罩的缘故，所以蜡烛消耗的比较慢，延长蜡烛的使用寿命。我觉得很适合送给最近要搬新家的朋友，让他的新家安心的飘香又漂亮。第二个是来自丹麦 Firmliven 的 Ripple 波纹水杯套组。那 Firmliven 一直是我很喜欢的家饰品牌。这个波纹系列啊，如果仔细看它上面的立体直线，就可以看得出来它非常的细腻，然后又有百褶的感觉。透过不同的光线，可以折射出不同的色彩。像很多品味很好的咖啡厅或者是选物店，都一定会有这个杯子。今天不管是倒果汁，或者是调酒，甚至是最一般的清水，倒进去之后，质感都 up up。不管是放在办公室或者是家里面，都非常的时髦又很有品味。今天如果生日我能收到这个，我真的是会兴奋到不行。最后是瑞典 Steamery Series 3手持蒸汽挂烫机，它可是马黑家居常年的热卖商品。有看过外形这么时髦，重量又很轻巧，方便携带的挂烫机吗？我很喜欢它的几个特点是，它的预热速度非常快。今天我就算要赶着出门，也可以很快速的打理好我的衣服。再来，我回家之后还可以透过它的蒸汽消毒我的衣物。另外，它的直立式设计我非常喜欢，有时候要烫不止一件衣服的时候，也不用担心手忙脚乱。另外，它还有一个安全的设计，就是在闲置状况之下，30分钟不使用，它就会自动断电，非常的安心。这么时髦又好用的手持挂烫机，每个注重穿搭的人都应该要有，赶快送给你身边的漂亮宝贝们吧。今天介绍的赞货，除了可以在马黑家居的门市找到之外，非常推荐大家去他们的官网逛一逛，商品非常多元，可以满足各种需求。现在还可以使用我的专属折扣码 SEB， 满千再折100元。来门市出示现在的画面也可以使用哦。感谢本集财神马黑家居赞助播出，有需要的朋友记得到下方资讯栏参考马黑官网还有相关活动。